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皮，今天接着更新《不可思议迷宫》的下一集。这里我要先说一下，这是根据游戏改编的动画，但动画只根据一些特定情节做了2集，所以剧情上上下2集是完全没有衔接起来的。为了让大家能看得懂，这里我先给大家简单说一下剧情。首先呢，斯尼西并不是反派，他是和波加曼一起从未来穿越过来的，而波加曼却不知道什么原因失去了记忆，不记得斯尼西了。在这节刚开始，斯尼西就已经加入了小火影他们，并与他们进行多次冒险。期间，小火影还捡到了遗迹的碎片。根据遗迹碎片，他们被指往到最终目的地梦幻大陆。成龙则负责带他们前去。在成龙背上，斯尼西猜测梦幻大陆实现之塔已经开始崩坏，迪亚卢卡肯定已经堕入了黑暗。目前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将食尸齿轮赶紧嵌入实现之塔里，否则整个世界都会崩坏。但是黑化的迪亚卢卡肯定会干扰，所以必须得打倒迪亚卢卡才行。这对于小火影他们无疑是一项非常艰巨的任务。穿过时间缝隙的交缝处，成龙带着波加曼他们终于来到梦幻大地。这里要穿插一段虐狗的场景，那就是波加曼回想起和小火影猴相处的点点滴滴，表示虽然我已经不记得过去了，但是我已经知道为什么我会出现在这里了，一定是为了和你一起到达梦幻大地啊。为了前往实现之塔，则需要先到这个古代遗迹的神殿去开启彩虹的石舟。通过石碑上的文字的介绍，只需要将遗迹碎片插进这个凹槽里就行。然而这个时候，大 boss 夜黑魔人则带着一群勾魂眼登场了。原来夜黑魔人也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，就是为了特地阻止斯尼西改变未来。在夺得遗迹的碎片后，夜黑魔人让勾魂眼拦住他们，自己则带着遗迹碎片前往未来，这样未来就不会发生改变了。而与此同时，另一边的世界里，因为时间破坏的关系，胖可丁他们全都封印在了时间缝隙的夹缝中，无法动弹。眼看着夜黑魔人就要走了，斯尼西提议将攻击力量集中到一起，就这样形成一个合体大招，将一群勾魂眼全干掉了。最后自然就是对战夜黑魔人了。夜黑魔人起初用遏制波动一度压制波加曼他们，但最后还是败了他们3的合体大招。抢回了遗迹的碎片后，夜黑魔人则单独喊出了波加曼和斯尼西，开始了一波嘴遁。如果你们真的改变历史，那你们都会消失的。波加曼询问是不是真的，斯尼西则一脸大无地告诉波加曼，这一切都是事实。但是为了保护这个世界，让未来的世界重获光明，除此之外没有别的办法，并表示波加曼当初也是和自己抱着一样的决心才来到这个世界的。本以为波加曼会一时难以接受，但为了保护这个世界同伴，波加曼很快就释然了。都说反派死于话多，其实正派话多也是致命的。这不，夜黑魔人趁着斯尼西和波加曼在调情，立马跑到小火焰猴那里攻击他。一番对战下来，斯尼西挡在波加曼面前，正面承受住了夜黑魔人大招。为了不让夜黑魔人继续干扰，斯尼西拼死带着夜黑魔人，要他一起回到未来世界。走之前，把食尸齿轮交给了小火焰猴，并对波加曼说道：“我能遇到你很幸福，接下来就拜托给你了，小火焰猴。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，看到这一幕，总有一种把心爱之人让出去的即视感。最后斯尼西都落泪了呢。小火焰猴将遗迹碎片插入凹槽，和波加曼一起乘上彩虹的石舟前往实现之塔，而那里暗黑的迪亚卢卡正等着他们。动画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但是还有很多未解之谜。波加曼和小火焰猴该怎么战胜迪亚卢卡？还有波加曼会不会最后也消失呢？斯尼西曾说过，在未来他和波加曼的决心早就已经定下，但现在有些事情已经发生了改变，那就是波加曼身边已经有了小火焰猴。如果当历史改变，波加曼消失，那位小火焰猴会是多么的难过。而这一切估计只能玩游戏才能知道了。本期视频如果点赞超500的话，那就跟着下一个不可思议的迷宫系列。我是阿皮，咱们下一见。